我跟你说了多少次，鱼是不要喂你太多，鱼要撑死的。我回来了。我的奶奶从来不是一个温柔的人。吃饭。从我记事起，听到的永远是她的唠叨。我跟你说了多少次了，油烟机总是不关，电不要钱啊。吃饭有吃饭的规矩。好了好了，不玩了不玩了，来，女子之争。来，直到爷爷走了，我也没见过奶奶流泪，她依然是那个风风火火的老太太。但曾经生活中被抱怨的那些不完美的点滴，从那时起开始有了不同的意义。虽然奶奶仍说不出温柔的话，但不完美的她其实深爱着同样不完美的爷爷。人生正是由这一点一滴的不完美堆积而成，而思念那些点滴，就是心中对爱最安静的表达。